鹰爸看见自己老婆回来了，赶紧热情的打招呼，企图转移视线。可看见老婆在旁边那个凶样，他瞬间就怂了，赶紧拍拍翅膀飞走，留下一脸懵的鹰妈在那里。鹰妈见老公招呼都不打，就直接走了，气得她自己直接把鱼吃了。可能鱼吃的太香，她并没有发现窝里少了一个蛋。她一边吃着，一边抬头望了望，总感觉哪里不对。想到自己老公刚刚的反常行为，她开始在窝里面检查起来。可看了一圈也没发现啥异常，就干脆直接孵蛋了。没想到一屁股坐下去，这温度不对啊！站起来低头一望，自己明明生了2个，怎么少了一个啊？突然，鹰妈大声叫了起来，像是明白了什么，然后直接飞了出去。苏醒了，猎杀时刻。